你乱讲，又乱讲话。弟弟好棒哦，你走路哦。另外一个字母呢？这是你说父母在哪里？他没拿。要把心呀包几张，看中。弟弟又没有拿。弟弟来。淘宝买1年确定出现癌，所有癌症最高的人弟弟来。癌症最高300万。还说弟弟拿，乱讲话。弟弟。弟弟。